我小到国中的时候。看着刘佳颖的照片，爸爸叹了一口气。大女儿失踪了14年，她的泪已经流干。谈公有眼泪掉到没有眼泪的了。时间回推2007年，当时就读中正大学哲学系4年级的刘佳颖，6月1号回彰化帮爸爸庆生，3号返校，男友阮姓男子接送。6月5号，刘佳颖搭车离开租屋处后，就此失踪了14年。卡电话时，我讲阿妈，我伫宿舍，啊，都全无电话啊。谢师宴的钱都缴了，还计划去环岛，却在毕业前消失。家属怀疑这一切和阮姓男友有关。有个小辫子了呢、我的朋友讲，跟这个以常人不同啊。把家人的你别个外边马个怕。刘家人当初对阮姓男子的印象不太好，但他在学校似乎挺受女生欢迎。不论是谭康、国标、阮姓男子都能轻松驾驭。阿公阿嬷养大的他成绩不错，但大学却念了整8年。读书时活泼爱跳舞，还担任班长，返家后却变成家人口中的宅男米虫，性情大变。私底下也人都是不同款的，是足凶残，但是表面很客气的一个人，双重性的人格。家属怀疑刘佳颖的失踪和男友脱离不了关系，但他矢口否认。这次清查失踪人口，勾出阮男阿嬷失踪的案外案，这前后2起失踪有何关联？检警还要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